一个穿的比一个短。为了让酒客常来光顾，不仅要抓紧客人的心，吊足对方胃口，扣客招数不断推陈出新，才能稳固客源和业绩。啊，你要改天才来哦。可是如果你今天来的话，才有特别优惠哦。嗲到不行的声音，奶到心坎里去。小姐们会分门别类录好罐头音效，看状况使用，像是约会篇、情绪不好安慰篇，最后终极绝招就是要客人掏钱。家里有人过世，这种理由都要搬出来用。因为小姐3班制，要让声音有连续性，多人共用一个角色，才能征服电话另一头的男性。baby， 拜托拜托拜托你嘛！扣客部队就会有就是一些剧本啊、教啊，就是讲说可能店里生意不好啊，便宜点啊，比较慢一点，然后是到店里面消费。最常见的扣客术语，小姐们最常用的基本款就是跟酒客说店里生意不好，需要来捧场。第二种则是装穷，说经济压力大。第三种靠着办活动上演制服诱惑系列，吸引酒客上门。可能是声音很甜的女生，那可能比较没有防备心的男生，可能就听一听就只是没有想到是要被调去剥啤酒。玩酒的老招式，酒客会腻，小姐们求新求变，不仅要比辣秀身材，还得要靠手腕。剥皮不止对象要抓得稳，还得想办法让男人掏钱，才是最上策。三立新闻刘玉峰、马月文台北报道。